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essie， 今天要唱的歌呢是杨丞琳的《失眠的睡眠人》，谢谢。故事最后会有哪些情节可以当纪念？曾经你说要最疼我，要最想我，每天每天。在你身后，感觉就像一条透明的抛物线，当它下坠，再美的童话也会失去感觉。睡美人想着睡，想到失眠，空荡荡是你给我的堡垒。我不说，只希望你能了解。就算没有王子想你在身边，睡美人想什么想到失眠。我愿你拥有公主的眼泪，安静的等着你每一夜。喜欢就是这样酸酸甜甜的滋味。谢谢。